7月25号，五月天官方微博晒出一张五位成员与易烊千玺的合照。照片中的千玺站在五月天成员们的中间，穿着牛仔夹克的他手里还拿着五月天的第9张专辑《自传》。这条微博还配文：在这样的盛夏酷暑，奔波工作是一件不容易的事。欢迎易烊千玺来台北，也期待与王俊凯、王源两位成员见面。看来五月天即将和 TFBOYS 合作了呀！其实早在2014年，就有记者提问过五月天关于 TFBOYS 的问题。五月天表示，曾听过三小只翻唱的《洋葱》，在问到作为前辈会为他们传授什么经验时，五月天竟然建议他们赶快谈恋爱。我觉得会建议他们赶快去谈恋爱，如果能够这个把他们的那个过程，这也唱出来的话，再深刻一点就，就是在生活历练不同的话，就是在会唱出更不同的味道。好了，新闻不知道2014年的五月天有没有猜到未来会和 TFBOYS 合作呢？小粉丝们表示很期待呀！报道。